辈子要早日回到老黄牛，老子好好的打劫多出石油。这是1962年中国第三版人民币二元纸钞，虽然这版人民币最终并未流通，但是王进喜却成了印在钱币上的普通人。1959年，王进喜被评为全国劳动模范，受邀到北京参加建国10周年的国庆观礼。他和几个代表走在北京的大街上，看到了公交汽车背上背着的大包袱。你想把我这个家伙干什么？应该是个乞讨，他们有乞忧。我就不相信，谁管我们这他们国家了？接下来我们国家就没有用，还过呀？宁可少活20年，也要拼命拿下大油田的种子，在王进喜的心里扎了根。石油工人那可真牛啊，眼瞅着3天3宿不睡觉，看人家咋就有这么大本事？大娘活了一辈子，就没见过像你们这么拼命的人。你们王队长就是个铁人。我在电视剧《奠基者》中饰演王进喜，为了深入角色，7次前往大庆的铁人博物馆，每一次进馆，都对王进喜有更加深入的认知。全部往里架！不等了，大巴车来了，激烈完了，不等小火车了，弟兄们！残留的泥浆，刺骨的寒风，钢铁般的意志力，一切历历在目。队长，队长，队长！1960年4月19号，105钻井队历时5天。终于打出了第一口油井，铁人王进喜的事迹从此传开了。别把油当泥抹，那是咱的财富。胸辽盆地深藏地底的黑色黄金不断的涌出，结束了中国近100年依赖进口洋油的历史。这一钻让大街上的公交汽车终于摆脱了煤气包，这一钻摘掉了中国石油贫困的帽子，这一钻让中国的坦克、飞机、军舰可以自由地开动起来，保家卫国。周恩来总理为了庆祝这个全民振奋的好消息，将这片土地取名为大庆。今年是王进喜逝世51周年，让我们永远缅怀并感恩那些在新中国建设路途中的最美奋斗者。咱37个人，那就是37台吊车。咱是有条件要上，没有条件，创造条件也得上。咱1205从来就是有红旗就扛，建标杆敢战。王进喜的铁人精神鼓舞着一代代石油人，感召着一代代中国人。宁可少活20年，